大家好，我是吉林国小的校护，为大家宣导 H1N1 新流感的礼节注意事项。所谓呼吸道卫生与咳嗽礼节，第一步，也就是你打喷嚏或咳嗽时，请务必用手帕或卫生纸遮住你的口鼻。手帕或卫生纸在打喷嚏时遮住你的口鼻，等到打完喷嚏或咳嗽完之后，请丢弃你的卫生纸，手帕请来回冲洗之后再使用。如果假设你没有带卫生纸或手帕，但是又想打喷嚏，该怎么办呢？请你不要用单手使用，请你用现在最新使用的方法，用你的手肘遮住你的口鼻打喷嚏，这样子对你的健康、对别人健康也比较好。第二步骤，我们讲到所谓戴口罩，会建议各位，如果咳嗽的时候请戴口罩，或者是您出入公众场所时也请戴口罩。口罩现在教导大家口罩的使用方法。口罩您会看到有两面，蓝色一面跟白色一面。所谓白色那一面，请你朝自己；蓝色这一面朝外面。上面有一个压条，是要符合您的鼻梁的。请您符合您的鼻梁，做压条的动作之后，把你的口罩挂到你的耳朵上。之后这个动作并没有完成戴口罩，请您务必把口罩拉撑，这样子才是完成戴口罩的正确使用方法。第三点，建议各位如果可以洗手的话，尽量是多用肥皂或者是洗手液洗手。在洗手的时候，建议大家一定要加强搓手的动作，而且搓手要20秒，甚至到1分钟，也就是唱2次生日快乐歌为主。假设你现在在外面没有办法洗手的话，请各位可以随身带干洗手液，也就是酒精，把它伸张成小瓶的。你可以喷在您的手上之后，用力搓揉，也就是您的手心、手背、指缝间、指腹对指缝，还有虎口的搓揉，搓到您的酒精在您的手上已经蒸发干掉为止，30秒到1分钟，这样才具有消毒效果。以上再提醒各位，在咳嗽的时候，请用卫生纸遮住口鼻，然后将纸丢入垃圾桶。第二步，如果咳嗽，请戴口罩。如果说你有接触到您的鼻子或嘴巴的话，请记得用肥皂或洗手乳洗手。假设真的不能洗手，请用干洗手液搓手。第4步，如果在现在流行期，请尽量与别人距离1公尺以上的距离，以测您的安全。谢谢您，拜拜。